今天趁飞机老妹对不对哦？我们就一起包包子，走走，不会错的嘛。还是那句话，要想成功，靠一点坚持。走，也还是会抢到了点飞机。哎，主要是想锻炼他们的动手能力，我都不会把，说实话。每日正能量，1亏1大哟。想记不嘛？想跳？走嘛。结果你孩子穿进，你看你穿个烂拖鞋，还穿了反击。就是啊。是。他走的，是我们锤子开走了。你慢慢走起来好。我们山没用上的鱼也得屋头用上的哈。所以哈，完全都出不来。做奶粉记得。到镇上了，先去挑点米线水粉，你们吃啥子？水粉啊，这碗水粉嘛，单个小的一个大的，去吃个水粉儿。还是飞机飞行点儿，看不出来。OK 啊，还是老地点，不爱菜市场哦。晓得一称是好多斤不？晓得不？一称就是10斤。哦。今天收摊子是早哦。来这个叫我生意噻。我说我简单，结果来10斤半换了，来吃了干脆。来哦！来，谢谢。好。总有种后知后觉，感觉被骂了的感觉，这感觉不对，今天感觉不对。OK 啊，最后还是要复盘哈，32块入，18块的配菜哦，今年应该就只花了50块钱。还没卖烩面。哦，还有烩面没卖，上级卖高级哦。你们俩买文件夹的，文件夹，两边都可以夹。对，过来，来一个嘛，结果来一个。烩面买了就回去了。啊。OK， 这人差不多了，回家。OK， 到家，起个宵夜。从小爸妈就对我讲，日记可不是很好唱啊，模仿着大人生的模样，实现了我的愿望。面对这爱情的考量，自信真是我学习。你咋走？回家。快挤回了我们包子了。来了。快挤。他别是跟我在看，我都不晓得。办法总比困难多嘛。好了。哇哦！这个嘛，看稍微。对吧？看到没？都弄起锅包了，都起锅包了，我靠了！啥子样的厨师才能蒸出来就是锅包？飞，包子熟了，下来了，快来叫嘞！你看，这也是按照最有锅包的。我靠，谁家的包子出来就是生煎包啊！三哥，你不是吃这个？就是啊，原来是的。看哈，哇，这老板呢，妈肉都没给我包的。